磁性锁套工具对它进行抠。然后我们看这个磁性锁套这个工具有什么样的特点啊？当我们在这里边画的时候，我们松开我们的鼠标，它是不是跟着我们的鼠标走啊？看到没有？它是带有一定的吸附功能的。我们看着它这吸附功能分别会吸附什么样的东西啊？首先，我们在这胳膊上这个颜色没有什么大的变化。你看我的鼠标，它不会有一个吸附的作用，对不对？它只会跟着我的鼠标走，我点到哪它到哪。然后到我们这个位置呢，你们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它是不是吸附着它的胳膊走啊？这是它的一个吸附的功能，也就是说它的吸附功能是介于色差的明度都比较高的情况下进行的。当我完成了一个这样的磁性锁套的抠附以后，我找到我的结束点，点击一下，这个时候呢，它就进入了一个自动变成了一个蚂蚁线，变成了一个选区的状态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选区里的东西给剔出来，对不对？那同样的情况下啊，我们如果说比如说我们在抠这个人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还没有抠完呢，你们不知道偶尔操作失误，啪就成了这样了，这怎么办呢？没有办法，只能重新再画一遍。这是磁性锁套，这叫抠图。好，我们来抠一下这个人，我们看具体怎么操作啊？很简单，你们找到一个起始点，顺着你们的胳膊，把这个东西给它抠出来。当像这样的色差分界不明显的地方时候，你们就需要用鼠标对它进行点击，直接拿鼠标就往下拖就行，对不对？顺着它的胳膊，然后到这个位置可以摁空格键对它进行移动一下。是不是它自动就吸附上了？好神奇的工具是吧？你看斜这个地方，它是不是就这个颜色不太明显了？然后就得拿鼠标一点点给它点出来。看这时候这个鞋和这个地板的颜色是不是只能靠肉眼来分辨？它的计算方法就比较少了，然后我们就只能一个点一个点给它点上。到这个鞋这个黑颜色和它这个木板的颜色就分别很大，包括这个白颜色和这个蓝颜色，它的色差分别就非常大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给它快速的抠起来。
好，我们是不是这样就把我们的人做了一个选区出来？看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很完美的一个选区。然后这个时候我按 Ctrl 勾，它会发生什么情况？是不是就立马就复制出来了？我们这个人是不是就已经出来了？对不对？那我们怎么复制到这一层去呢？有这么几种方法。第一种呢，是我们右键选择复制图层，直接选择我们的目标文件，直接飞过去，它也能过来。看到没有？它是不是也过来了？还有一种方法呢，是直接从这边往这边进行拖拽，按着 Shift 往这边拖拽，它是不是也过来了？对不对？所以用哪种方法都可以。记住，你们如果说要往复制图层啊，一定是按着 Shift 拖拽你们的图层。我看有的同学我说你直接拖过去不就行吗？好，我直接拖过去。哎，老师，我咋塞不进去啊？你这么个大人还能塞回你妈的肚子里边吗？对不对？因为他们两个是同级的，那怎么能往里塞呢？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只能拖着图层往这边进行拖拽。拖拽的时候，到了这边这个文件的时候，再松开它，它就过来了，自然就过来了，对不对？这样这个图形拖过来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点击它，按着 Ctrl T， 给它缩小一下，缩到什么程度呢？缩到能放到它的嘴里边，是不是它已经放到它的嘴里边了？然后我们放大，把这个具体的位置给它稍微调整一下，要把它两个手给它靠到两个大门牙上，知道吧？但是这两个手呢，它有点稍微不平，我们 Ctrl T， 稍微旋转一丁点，把这两个手啊给它对上去。对上去之后，你看我们的手不能放在外边，对不对？这时候啊，我们可以继续用橡皮擦，或者是继续用我们的锁套工具干嘛呢？在这个地方把这个大门牙给它抠个选区出来，锁套工具抠个大门牙，做出这样一个选区来，把它显示出来。这样我们是不是要把大拇指全部删掉啊？肯定不是啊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再用橡皮擦工具，快捷键为 E， 橡皮擦工具在这个位置，右键点开橡皮擦，然后选择我们这个硬笔刷，把它稍微放的大一点儿，选个稍微硬点的笔刷。那我们看这一下，这个手是不是它奔上那个牙了呀？对啊，是不是它奔到那个牙里边去了？对不对？它不是在外边的。然后我们那个人踩在这个位置，它肯定应该是有投影的，它有光线，它有投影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把它复制出一层来。复制出一层来之后，是我们在上层，然后我们把下层的重新按着 Ctrl 点缩略图，重新变成选区。按 D 键给它恢复黑白前景色，然后给它填充一个黑颜色 ，Ctrl D， 取消我们的选区 ，Ctrl T， 按斜切，选择上面的点，把上面的这个投影给它切下来，看到没有啊？然后我们使用滤镜里边的模糊加高斯模糊，这个你们可以记在你们的本上。使用高斯模糊给它模糊2到3个像素，把它的透明度给它降到50%左右。我们后边的这个投影啊不能这么实，所以这时候呢，我们再继续使用橡皮擦工具，
再使用橡皮擦工具。把我们的不透明度调到了30%，轻轻给它擦一下，然后我们这样这个投影就发生了变化，我们这个案例就制作完成。